好，同学们，我们上课。这个有关支引的这个方子呢，我们刚才讲了，主方呢是小青龙汤。当表证已解的时候呢，作为可拟乙烯不得卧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为主啊，肺气壅塞。那么特别是由于饮邪所致，因此呢用葶苈大枣泻肺汤。之后呢，我又讲了一个支引的重症有虚实之别。虚者呢，木防己汤主之；实者，木防己去石膏加茯苓卯香汤，是吧？那么，关于我刚才讲的外台茯苓饮，实际上是给这个狭义痰饮是吧？那个做一个补充说明。这个方子呢，临床有意义，因为它呢比较平和，而且呢更加体现了补虚之意啊。针对本虚标实的病情，特别又从呢调理气机上，对于狭义痰饮饮停在胃肠啊很有治疗作用的。那么我觉得呢，比方刚才讲那个痰饮造成的眩晕和呕吐。实际上，除了苓桂猪肝汤为主方以外，小半夏特别是小半夏加茯苓、泽泻汤，再就是外台茯苓饮，值得借鉴。啊，就是由痰饮造成的眩晕、痰饮造成的呕吐，外台茯苓饮也是不可或缺的一个经方。那么关于重症实症，石枣汤，那是一个急则治标的，只能是用于急而不可常用，特别是呢重病忌止。下面呢，要从35条以下是张仲景治疗支引的一个病案实录，是一个举例。因为这个部分呢是属于一般了解，如果呢不讲的话呢也有遗憾，因为它呢由苓桂甘味汤化裁而来的几张方子很值得学习。那个请大家看36条原文因为它这个就是小青龙汤用完之后一系列的变化情况。等于张仲景的一个病案实录。首先看36条，所以作为苓桂甘味汤的这个36条二类条文大家熟悉。青龙汤下以多唾口燥，寸脉沉，齿脉微，手足厥逆，气从少府，气从小府，上从胸焉。这个版本上有的就是按照冲气上逆写的气从少府上从胸焉，咱们这是赵开美的本儿写的是气从小府上从胸焉。可见这个出现了个什么情况呢？奔腾气症状，是不是手足臂其面吸热如醉状，因腹下流阴谷，小便难，食腹冒者，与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治其冲气，治其气冲，是吧？这么多的兼症，他要一个一个的处理，一个一个的解决。首先我们来看这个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和在奔豚气病里面下焦水逆的肾气奔豚就差哪一味药呢？那个是苓桂甘草汤，现在就等于拿五味子替代了什么呢？替代了甘草，仍然呢是因为支引出现了下虚上实的情况，是吧？那么换这个药呢，他也讲了，这个方子就是治气冲。气冲的标志在哪里？就是说呢，气从少府，上从胸焉，奔腾气的表现，这是一个。那么五味子和大枣之间这个变化，说明了什么？取五味子的酸炼，是吧？那就是收敛耗散之气，使它虚阳不至于上浮，因为它已经出现了什么呀？其面吸热入嘴状，罪状那个是一个方面，就是呢关于它下虚上实的这个情况上盛，是吧？但是呢它有呢四肢厥逆，齿脉微弱，寸脉渐沉呢是证明它有支引的问题，是吧？胸肺有隐邪，是吧？上实。下虚呢表现齿脉微弱而四肢厥逆，所以呢这种情况呢上下呢一种寒热呀，或者说呢虚实的矛盾，有这么一个情况。所以呢这个地方呢虽然寒饮在于上焦，但是不能仅用温散之剂，因为温散呢容易就是取它那什么呢发越阳气，影响冲脉，所以这地方呢你一定呢先治冲气，用冲气，特别是呢改成五味子的道理，是吧？练气平冲，关于他这个小便难
和呢也有冒眩的问题。他说的是昏眩呢，这个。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这个也是来说明呢，一身呢这个聪意呢一身之气造成的。聪气呢有时候呢它不能及时的缓于下焦。咱们那不说那缓字不念成缓，念成什么呢？悬于下。就是呢，它聪意上呢是一个发作性的，应该呢马上的或者是在很短的时间内悬于下焦，应该回去，它不能回。现在就靠什么呢？靠五味子收敛让它降下来。这是苓桂甘枣汤、苓桂甘味汤啊。对于知饮的下虚上实，上实在于饮邪停留于胸肺。喝这个苓味甘草汤啊，大家在下去自己看一看到底是差在哪儿啊。下面再看那个37条啊，37条说呢，聪气既低而反更渴，胸满者，用桂苓五味甘草汤去桂加干姜细辛，以治其渴满。这个方呢，就像他那方名提的，叫做什么呢？苓甘五味姜辛汤，是把那上方里面把桂枝去掉了，是吧？加了什么呢？加了干姜细辛，就变成了苓甘五味姜辛汤。苓甘五味姜辛汤，它这个方子好用在哪儿呢？就是小青龙汤的表证一解以后，咱不用听力大枣泻肺汤那种，是不是啊？泻肺啊、降逆、诸饮那个力量那么大的，这个就适合呢平常的。咱们看表证一解以后，它有喘有咳，完了呢正气呢又不很虚，咳痰喘的症依然存在的时候，这是一个很好的化饮方。对于东南西北的咳家、喘家都是很适应的。我觉得呢，要讲他这个方，就等于学张仲景小青龙汤表里双解。当表寒一解以后，针对寒饮没有达到像这个听力大枣泻肺汤那个严重性，又不像呢小青龙、大青龙呢那个寒饮那么重，又不说加热，这个时候就是苓甘五味姜辛汤为其主方最合理，因为它保留了小青龙汤里的什么呀？我说4个核心药，2个药对，它现在保留了干姜、细辛、五味子，没有半夏的温燥之性，是不是啊？但是有茯苓甘草，甘温之中酌加了行消开导之品，开发悦之性，不那么温燥。就是细心啊，靠细心。所以这个时候呢，对于这个慢性的支气管炎呐，是不是啊？这样的一些病人，特别是老慢支或者是像肺气肿发展的这样病人，体质比较弱，这是个基本方子，你再根据寒热虚实进行加减。我觉得比小青龙那个用法呢更实用，因为小青龙你一提笔写麻桂，你自己都觉得能不能行啊？是不是啊？麻桂它心散呢，它还不说是用芝麻黄定喘，它直接是麻黄桂枝。但是用好了，我的老师就是曾经在夏天直接用小青龙汤，就是原方是用的生姜而不是干姜，真是当天晚上就叫他咳痰喘停下来，就是用的妙，用的巧，这一定得方正对。那么现在我说的话呢，你这加减法里就是苓甘五味姜辛汤，这个是非常好的治咳痰喘，而且是以寒饮平于胸肺这样的一个方，证明呢小青龙汤啊表证也解了，完了呢苓桂甘味汤呢把聪气也解了，现在怎么的呢？咳痰喘的本症复发出现明显了，怎么办？苓甘五味姜辛汤，用苓甘五味姜辛汤的作用是什么？以治其咳满。所以这就是常见病的常见临床症状。什么方？小青龙化财之后的苓甘五味姜辛汤，不用半夏的辛燥，用了细辛和五味子这种迎合肺的什么呢？宣散和肃降这个功能，因此是个好方。我治小孩的时候，我特别愿意用咳必清啦什么的，他老宣传他那药好使。后来我发现，只要有痰或者呢有痰咳而不爽的时候，你一定照着咱们这个化饮第一方，苓桂猪肝，不要着急去止咳。你要止咳，实际他咳嗽的本身吧，要使饮邪排出。你结果硬去镇咳，饮邪在里，这个病情就前沿，治的时候就麻烦了。一定要学会什么呢？化饮。化饮好了以后呢，你再适当的用点止咳止涩，什么紫苑冬花。你像射干麻黄汤，它那里头就是喉中痰鸣，是不是啊？有小青龙里的那个表证解了，它就保留了一个，是
是吧？把桂枝去掉了，留了麻黄。完了回头呢，不用甘草，用大枣。这里头化财就是有它的灵活性。学这个，你喉咙痰鸣呢，我就选一个射干，专门去解痰结的问题，是不是啊？完了回头的话呢，有那个小青龙的那个药物在里头，完了加点紫苑冬花，配合射干，有止嗽作用，就是化饮的力量大，稍加止嗽的药，镇咳的药，一定要让饮邪排出。因为那个射干麻黄也是怎么样啊？寒饮摄肺，是外寒里饮，只不过呢外寒轻，所以它加射干加紫苑冬花了。这个也等于教给咱们小青龙到底怎么用。如果和第7篇合起来，你看学了几个小青龙化财了？小青龙化财成射干麻黄，小青龙加石膏，现在又讲的是灵感五味姜心汤治其喘咳。下面再看那38条，咳满即止，等于告诉你了，灵感五味姜心汤治疗咳满有效，对不对？一定是寒饮在肺的支饮这种情况，没有表症了，是吧？也没有冲气上逆了，吃那个好了，但是怎么样呢？而更服渴冲气复发者，以细辛干姜为热药也。就说那个方里头咋的呢？细辛干姜是不是啊？属于热药，服之当随渴。这口渴是因为你的药啊用的太温热了，而可反止者为支饮也。如果说不渴，因为你有寒饮在里，支饮者法当冒，冒者必呕。所以我认为呢，他说应该把它画在支饮，也有这个道理。就是说呢，支饮者法当冒，有宣冒，冒者呢必呕，也可以引起痰饮呕吐。这个地方呢，他说呕者复纳半夏以去水。因此呢，我说放在狭义痰饮里更合理的原因，就是因为那个方药的组成符合于狭义痰饮引流在胃肠，而这个药在原方基础上加半夏，还是考虑什么呀？恢复到小青龙汤里面解决寒饮的问题，是不是这样？这个就叫做什么呢？桂苓五味甘草去桂加姜辛半夏汤，就是在灵感五味姜辛汤的基础上加上半夏，就是加强驱除寒饮的道理。它就是呢多一个证，在原方总的病机不改变的情况下再加一个药。现在加半夏的道理是什么呢？他也分析了，这渴你不能渴得太大程度，说呢要不渴是因为它还仍然有寒饮为重，所以呢不要去动这个姜和辛的问题，热劲儿温化的温运的力量还不够，再加上半夏，又回到小青龙的这个作用上。听明白了吧？这就是38条。等39条再加杏仁，又是一个方。为什么加杏仁？水去呕止，其人行肿者。本来这个支饮就有什么呀？七情乳肿，对不对？那么呢，他说呢，你这个由于支饮呢有眩冒有呕吐，你加上半夏，现在怎么样呢？呕止了。但是呢，其人行肿者加杏仁。为啥呀？行肿的问题，七情乳肿我昨天讲了，水逆就是气逆水也逆，证明饮邪呢偏盛，有点上犯，是不是？所以加杏仁的道理呢，杏仁怎么样啊？正好心散，是吧？心散呢，它能够宣肺，也是呢给这个饮邪呢有一个化除的道理了。那么其症呢，应纳怎么样啊？纳麻黄，以其人呢随痹，故不纳之。这个随痹是什么意思呢？行肿了加杏仁是有道理的，为了呢宣利肺气，使它气化则那个饮消，行就不肿了，这是一个理论啊。他说的呢，手足痹，齿脉微，这个是个虚症，所以不能用麻黄，他是这么讲的，是吧？那么这就是因为小青龙汤里原来有麻黄桂枝啊，这个方里吧，你再变化只能加杏仁，不能用麻桂，不能心散太过啊，不能心散太过。所以呢，他说呢，若逆而纳之者必绝。你如果真是再加上麻黄的话，就出现麻烦了。什么症了呢？出现绝逆了。那么所以然者，以其人血虚，麻黄发其阳故也。所以这麻黄啊，你不能因为小青龙汤里头有麻桂，你就是照着方死，这个用死了。一定得是表里结寒，是吧？正内虚，这是才能用麻桂。小青龙一定得是这么用。
用到知饮上也是在考虑这个加减的问题。现在等于这个呢，张仲景通过这个实际病症的出入，告诉你临床怎么加减用小青龙。一个小青龙活泛到什么程度？你说是不是啊？原则性、灵活性在这个病案里头体现的淋漓尽致，是吧？所以加杏仁也等于教给你了。麻黄、桂枝、杏仁是麻黄汤的组成成分，你只能选杏仁，你不能用麻桂。为什么？这已经讲了。要是发就会造成绝症，是吧？血虚不能发三太过。这是等于再加这个名再简单说，灵安五味姜辛半夏杏仁汤。他怕你记不住加的什么药，干脆全名说上去。灵安五味姜辛汤，原方。第一个呢，先加了个什么呢？半夏，现在又加杏仁了。下一个40条又加一个，加大黄。为什么？若面热如醉，因为开始的时候那就是啥症都有，但是他没着急加大黄，对不对？先解决冲气上逆，所以是灵甘五味汤，灵桂甘味汤，对不对？现在的话，若面热如醉，此为胃热上冲，熏其面，加大黄以利之。所以我们学大黄的时候，为什么讲直折上行之热势，直折里热，让它下降，甚至说9大黄才能具备直折里热，使之呢从上而下。从这里头也能得出仲景用大黄的道理，知道吗？这种胃热上熏的结果，它面赤像醉酒一样，就在灵甘五味姜辛半夏杏仁汤之基础上，再加一个大黄，直折里热。也就是说呢，把这个胃热直接清除。这个方子里面，请大家看，方就从加上半夏以后，就开始把小青龙的那个核心的那2个药对4个药全了，看看没有？从加半夏以后，细辛干姜五味子半夏，下一方细辛干姜半夏五味子都是这样的，方都是保证小青龙汤的核心药物存在，然后你再根据有实症便用时药，随症治之。所以它这个辨证施治有随症治之之一，和那个西医的对症治疗有别。它一定是在总的病机分析上，总的症候不变的情况下，基础方不动，完了进行加减，是这样的一个随症治之。41条的原文，知饮占了11个方子，外肽茯苓饮如果要算到狭义痰饮里，就等于狭义痰饮10个方子，知饮11个方子，啊，那么再加上选饮的石枣汤、一饮大小青龙汤。当然，这里我所说的方子有石枣汤的两用，小青龙汤的两用，有重复，是不是这样？所以这个呢，我按照咱们的小节，先做一个总结，然后我再给大家做一个暗语或者临床应用的总分析。现在把全篇41条原文我所讲到的，用一个小节的方式给大家做一下总结。下面呢，我们来对第12篇呢做一个全篇小结。从篇名上我们看，痰饮咳嗽病是吧？好像是相提并论，实际上呢，它就是专指饮邪为患的一类疾病。作为咳嗽呢，仅仅是饮病范围内的一个伴发症状啊，是和第7篇里面有联系，但是呢，它这个泛指饮邪为患的一类疾病，伴发的咳嗽症状，大家想啊，有的兼有，有的没有，在4饮当中有的有，有的没有，所以它仅仅是一个症状。首先来说，痰饮病的概念，广义说泛指饮邪为患的一类疾病，是痰饮、选饮、一饮、知饮的总称，是吧？那么狭义痰饮呢，仅指饮邪停居于心下、胃和肠的病变。在分类上，那么第1条提示了4饮，有狭义痰饮、选饮、一饮、知饮。那么在4饮诊断的依据上，狭义痰饮一定是饮停于心下、胃肠，速胜筋受，水走肠间，粒粒有声。我为了帮助大家记忆呢，记住一个受，记住一个有声啊，这是它的主症特点。那么选饮饮停于胸胁，原文说停于胁下，咳唾隐痛是吧？这个隐痛里面这个含义我已经讲过了，时间关系不重复。一饮啊，引流于4肢肌表，
所以这个呢，满则溢，盈则溢，所以它呢要流行于四肢肌表。身体疼重，我给大家补充了四肢重和无汗的问题，是吧？当汗出而不汗出。指引呢，引停部位在胸肺，那么在条文里面涉及到膈间说、膈上说、胸膈啊3种说法。我认为呢，引停胸肺最能说明指引的引流部位。可逆以息，短气不得卧，其形如肿，这都是在第2条里面集中论述，用引停部位和临床主症特征来进行作为诊断依据的。作为流引，进一步补充了四引它的这个临床脉证，是吧？我们说流引和浮引在概念上一定是具备这4个条件，叫做什么呢？引流部位较深，病程较长，病势较重，一般药物难以攻除。在这个共有的4个条件之下，那么作为流引是指引邪流而不去，它分属于四引之中。因此8条、9条、10条介绍了四引当中的流引，比方狭义痰饮的流引，心下有流引，其人背寒冷如长大，条文写的如手大，较堪如长大。那么作为悬引的流引，它讲的是胁下痛饮缺盆，咳嗽则者矣，还有的版本写咳嗽则转肾，这个我都给大家解释了啊。胸中有流引是支引的流引，其人短气而渴，为什么渴？气部不均，是吧？那么作为易引的流引，四肢力竭痛，要和力竭病进行鉴别。那么脉沉者有流引，是不是？这是从作为流引深居于里，在脉象上比那个主脉的弦脉怎么样啊？沉于里。刚才我还提到了一个，就是结合第1篇，色鲜明者怎么样啊？有流引，在望诊上，包括它的肌肤发亮，是不是？那么也是作为流引的一个诊断标志。在病因病机上，我们从12条给大家分析，食少饮多，说明了脾运失司，或者说呢，我给大家提出呢，就是阳衰是指的脾阳衰，而怎么样啊？饮邪停聚是本虚标实的病情，是不是啊？主脉脉偏弦，为什么说偏？是因为饮邪是停留于人体的局部啊。治则当从温药和之。我分析了那些方面，最后的结论是温补之中酌加行消开导之品，温补助阳，行水捐饮，或者说消水兼饮，这个是温药和之之意的主要功效，是这样体现的。关于辨证施治是本篇的重点内容，所以首先来看呢，狭义痰饮它的主方或者是治本大法里面，苓桂猪肝汤温脾阳益化饮16条，是吧？17条呢讲了狭义痰饮的轻症微饮是短气小便不利，那么偏于脾阳虚的，应当兼有什么呀？心下逆满呐、目眩呐那样脾阳虚的症，仍然是苓桂猪肝汤温脾阳益化饮。偏于肾阳虚的肾气丸温肾阳益化饮17条，这些都是一类条文，是吧？从治则，是吧？包括呢四饮方面1、2条，这个流饮浮饮是2类条文。从15条的这个当以温药和之，包括四饮的主脉主要脉证和治法都是1类条文啊。心下有流饮欲去，这个呢甘遂半夏汤攻破利导，这个是治标的方子2类条文。肠间有水气，说明狭义痰饮在肠间的话，急则治标，急焦连环丸前后分消，是吧？那么今天讲了关于泽泻汤，我说呢应当属于狭义痰饮里的苦冒眩，给大家介绍了呢就是关于这个美尼尔氏病，或者叫做美尼尔氏这个综合征，是吧？这样的一种耳性眩晕病，泽泻汤这个临床非常有效的方子，是不是啊？叫做利水出饮，补脾治水，实际上是一个温利的办法，上病下取。饮停于脐下，这个五苓散症化气利水，表里分消，也属于温利啊。痰饮呕吐，我仍然把它划在狭义痰饮范围里。呕加不可，小半夏汤，是吧？呕加之圣方，主方。何谓之呕？散饮降逆。呕吐旋迹，加茯苓，也等于告诉你加茯苓的指征就是怎么样啊？
除了呕吐之外，再兼有眩迹，是吧？何谓之呕？饮水下行。先渴后呕，小半夏加茯苓汤也是，让你判断预后渴与呕之间的关系，用它呢来行水止呕。所以这个地方呢，也等于告诉你，小半夏茯苓汤啊，它也兼有标本兼治之一，是吧？除了止呕，要给那个饮邪化除，得给它以那个出路。所以茯苓有导水下行的作用，补利兼优之品。选饮石枣汤，是吧？菌下诸水。这个地方呢，我还特别叫大家注意呢，石枣汤里的甘遂、半夏、元华三者呢，如果是粉末状如胶囊的话，量控制在5分以内。而且呢，应该注意一日呢，最好是一次观察第二天的2遍情况，是吧？这个量和用法。如果说呢，像甘遂半夏汤汤剂的话，这个量也应该控制在15克以内，10克到15克，不能像它这个用到什么呢？甘遂3枚大个，那个呢，咱们没有经验的话呢，不要轻易的选用。这个呢，我已经介绍了，就有实验研究证明它的有效成分不溶于水，所以散剂用10个大枣的汤，那么来保护胃气，送服它。一饮治法上当发其汗，所以当饮盛欲表，兼由郁热的话，大青龙汤发汗兼清郁热；表寒里饮俱盛的小青龙汤发汗来兼温化里饮。这是一饮的治法呢，就是要用汗法，因为饮邪在其表者汗而发之。知饮这个地方呢比较复杂，是不是啊？首先来说，主方一定是小青龙汤，因为饮平在肺，是吧？如果是表里结寒的情况，它可以呢解外寒而出寒饮，所以小青龙汤既可以治疗易饮的这个情况，又可以治疗知饮。原因是怎么样啊？症候病机相同，治法相同。知饮不得息，停利大枣泻肺汤、泻肺猪饮，这个也是和肺痈的这个不得卧，尽管病因不同，但是呢病位、症状、病机相同，因此治法相同。这个一定得具备什么呢？表证宜解，是吧？这个邪实气闭，当然是内外和谐的情况，一定的是外邪宜解，邪实气闭，行证俱实，才能用停利大枣泻肺。知饮服满厚朴大黄汤，这个厚朴大黄汤需要和厚朴三物汤、小承气汤3方在量上和它的组成的这个配伍意义来分析它的这个方义不同，主治症不同。在这里，厚朴大黄汤一定是疏导肠胃、荡涤湿邪，是吧？作为知饮，胸腹满，包括大便的干结俱在，才能用它。知饮的重症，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讲到了虚者是木防己汤，对于饮邪尚未结实的，就可以怎么样呢？补虚清热、通阳利水的作用，就可以获愈。如果呢，这个木防己汤对这个实者已经结实，没有发生疗效，那么就证明了病重而药轻，要进行调整。怎么样呢？因为已经用过了木防己汤，是不是啊？热呢，瘀热已经去掉，所以呢把石膏去掉。那么它正虚的问题呢依然存在，所以人参和桂枝还放在里面，加了什么呢？加了茯苓和芒硝，特别是用芒硝，在几焦梨黄汤里面也说加芒硝，就是以坚头坚不破者，就是什么呢？以软头坚即破也，咸寒软接这个力量，是吧？可以微煎，后下微煎，也可以冲服来应用芒硝，力量很大，行水散结消减。作为知饮的实证，也可以用石枣汤，这个呢菌下诸水的作用，只能是实证，也不在呢病程多长，在于证是不是实证。用石枣汤的根据。知饮的病案举例，看大家听没听明白啊？现在用文字给大家那个概括。饮邪呢，通过服小青龙汤之后，是吧？饮邪暂解，表证已去，但是呢，冲气上逆，是不是这样啊？小青龙汤一定得是表证解了，但是呢，饮邪也可以说的暂解，冲气上逆。所以呢，苓桂甘味汤对桂枝的平松降逆作用。五味子的使用不用大枣是为了什么呢？为了收敛，不让它有阳气上浮，所以炼气平冲，兼以化饮。冲气解了，
但是怎么样呢？知饮复出，表现可喘为明显的情况下，灵甘五味姜辛汤，这里头没有半夏，有五味子，有细辛，有干姜。那么温肺捐饮，泻满止咳。所以呢，吃这个方，我认为是在治疗一般的那种咳喘病，老慢支是一个最平稳的方子。那么呢，知饮冒呕，现在呢就是说对于咳喘症呢缓解了，但是又出现了什么呢？冒眩和呕吐。那么就灵甘五味姜辛加半夏。那么这个汤子就是呢温肺猪饮降逆之呕。知饮呢，结果呢这个呕吐止了，又出现了呢外形蠕肿的问题加重，总肾需要呢来调理肺气啊，所以呢又在这个半夏汤基础上再加杏仁捐饮宣肺。那么知饮呢兼有什么呢？面迟如醉酒样，认为是胃热伤熏的结果，在这个灵甘五味姜辛半夏杏仁汤基础上再加什么呢？加大黄，直折里热，清其胃热。这方子讲的够有意思的了，是不是啊？等于结合第7篇，大家对小青龙汤做一个进一步的复习啊和总结。下面我们接着来讲的就是有关本篇的暗语的部分。学习这个第12篇呢，我觉得呢，首先从理论依据上，就是对水液代谢的这个问题啊，脾主运化水湿的这个功能，我们复习了《内经》的《素问·经脉别论》，是吧？同时，我又给大家补出了清代的走述，就是《本经书证》那个作者，是吧？对于正常的水液代谢环流的这个问题，为什么涉及到肺、脾、肾三焦膀胱，是吧？这个就不重复了啊。那么从病理上来说呢，《素问》的《治真要大论》直接提出饮发于中，啊，饮发于中。那么病机19条呢也提到了竹湿中满，皆属于脾。因此呢，作为这个水液那个代谢的这环流中，为什么饮邪的发病一定要责之于脾运失司，责之于中焦脾运的问题，是吧？他脾胃虚弱，这是从《内经》的理论，是吧？发展而来。张仲景从那个基本理论上引申到饮邪，是吧？为患在临床上到底有哪些就是哪些这个特征？光是临床症候判断不行，还得要确定它的引流部位，才是这个对四饮分类一个诊断依据的确定。这个呢是我们本科教学必须明确的基本概念，涉及到广义痰饮、狭义痰饮，包括悬饮、流饮、溢饮，还有什么呢？流饮、腹饮，还有呢微饮、肺饮，这一系列说明赋予饮病这个概念，第一是有关概念的问题，命名的问题，对不对？第二呢，就是关于它既是病理性产物，又是致病因素，我们是通过一系列的这个条文叙述的脉证给大家归纳。正因为呢饮邪的内停，脾运失司要造成呢饮邪内停。第二呢，对于肺上不能通调，是吧？上不能够这个养肺啊，下呢怎么样呢？不能蒸腾化气，所以也能够影响到呢饮邪的停聚。那么作为饮邪停聚，对肺和肾又是一个呢威胁在哪儿呢？就是一个是寒饮摄肺，一个是呢肾邪的呢害肾，是吧？就是饮邪害肾，这是彼此的。反过来说，饮邪对脾来说呢，也是饮邪困脾，更加呢不能够这个很好的运化水湿，所以都是一个互为因果的关系。因此就是说呢，既是病理产物，又是致病因素。这个关于临床病症，为了帮助大家呢来复习或者横穿这个条文，我们拿狭义痰饮来做例子。比方说在2条上，首先讲了其人素胜精瘦，本来形体上呢是比较这个不说是肥胖吧，就说呢还是比较丰满吧，结果得了病以后迅速的体重下降，肌肉消瘦。我曾经给大家对了一下子，就十二指肠壅滞症这个病就是这样的，不是癌，结果呢就迅速消瘦，也不能吃，完了也是胀满等等这第一。第二呢就是水走肠间，粒粒有声第三呢就是
苓桂猪肝汤证里面提到的胸胁直满，是吧？完了目眩，包括说的心下兼诸那个刘隐那块儿，心下兼诸心悸，是不是啊？还有呢，就是提到了什么呢？短气，微者短气，污水不欲饮。还有呢，就是苓桂猪肝汤那个条文后面提示的小便则利呢，第8就是什么呢？小便不利症啊，小便不利症。那么还有什么呢？脉偏弦，是吧？脉偏弦，我再说一遍，看看对不对啊？瘦有声，胸胁之满，目眩，小便不利，心下兼诸的有的补上一个心悸，完了呢，微者短气，污水不欲饮，小便不利，脉偏弦，正好10个脉症，下一痰饮。我说的对吧？10个脉症是整个所有的条文给它横穿，只不过有程度的不同，有本症，有呢怎么样啊？狭义痰饮的流饮，有呢水在五脏的狭义痰饮的水在心，是不是这样？10个脉症。现在我要总括4饮讲完了，它所涉及的脉症，比方说眩饮和肢饮所涉及的是咳、喘、肿、满、疼。那么作为狭义痰饮，明显的是有眩、悸、呕、瘦、小便不利。我还应该补充一点呢，包括脾虚不能很好的运化水湿，因为饮为阴邪，还有大便溏泻的，是吧？当然，如果化热，包括厚朴大黄汤，那是大便干解，是另外的。我说的是作为狭义痰饮，脾阳运湿的功能实质的话，兼有大便溏泻。那么脉象呢，主脉是偏弦，流饮脉沉，浮饮脉浮，是不是这样？这是关于脉症，我觉得全讲完以后，大体上涵盖进来了。我再说一遍，就是呢，作为肢饮、眩饮，它是咳、喘、肿、满、疼；作为狭义痰饮来说呢，就是眩、悸、呕、瘦、小便不利，也是5个，对不对？我现在补出一个狭义痰饮可以兼大便溏泻。脉不说了，那么再一个呢，就是说它这个病情的变化上，我觉得呢，作为这个缓急来说，是吧？眩饮和易饮病情发作的时候偏于急，是吧？眩饮和易饮有急的发病特点，而狭义痰饮和肢饮相对释缓。这是临床所见是这样的，因此呢，和我一开始给大家讲的历代医家总结的什么初病啊怎么治啊，久病怎么治啊，是不是啊？是先治肺啊，还是先治肾呢？那个都根据这个整个我现在总结的脉症特点啊，发病的情况来说的，是吧？再一个呢，我说呢，作为阳衰隐聚、阴寒之邪，因此它这个是一个为其长，因此一定要温药和之，为其治本大法。那么作为瘀久化热，是其病变；瘀久特别饮邪日久正虚，也是一个应当注意的问题。不是说呢，光是因为它本虚，要在选药上，包括木防己汤用人参给你的启发，外台茯苓饮里面有丝巾子的含义，这就是一个标志。那么我们在复习呢治疗大法上，一定呢得记住温药和之之意，它是从为什么要用温药？我们讲了从痰饮的形成的道理，从饮邪的病理特点，从什么呢？温药的治疗意义来理解。为什么叫和之而不叫补之？它一定得是温补之药和行消开导之药，两者得达到什么呢？相应，是吧？得相应，那么才叫做和者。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在使用上，我们觉得呢，这些方子里头，我们已经有温散、温利、温下、温诸，是吧？等等，所以呢，药力有很大差异的，是吧？那么特别是呢，在给大家补充到小青龙汤，是吧？这一个病案举例，
更能体会张仲景的辨证施之于虽正治之的这个特别是活用小青龙汤给呢做出了典范。这个呢，请大家下去再自己再好好那个复习体会一下。那么再一个我想说的话呢，就是临床应用上，知本大法为什么一定要以苓桂猪肝汤和肾气丸为代表的主方？这个呢，就是一个从脾运湿湿这个病机的要点上，一定要从脾而治。治肾的道理，我觉得呢，他这个也是认为，比方说从脾和肾之间的关系，脾阳要依赖于肾阳的呢辅助，或者说呢依赖于它的推动和蒸腾。所以呢，有的这个注家呀，对肾气丸和这个苓桂猪肝汤的评价，特别是对肾气丸的说法，这个我引注家魏念庭说苓桂猪肝汤燥土生阳，导水补胃，化痰诸饮之第一法也。我说它是天下化饮第一方，他也说它因为有燥土生阳、导水补胃、化痰诸饮的作用。那么作为胃寒呢痰生，胃暖呢则痰消，脾湿饮流，脾燥则饮去也。所以呢，他又说呢，此法又为利小便而不伤强迫小便，也为第一法也。就说苓桂猪肝汤不是去利小便，也不去强迫这利小便，而是呢化饮，是吧？所以呢，这个方子要从这上来考虑呢，从胃而治，从温脾阳而治。因此，对临床上我觉得就是经常原因不明的水肿，非特异性的水肿，原因不明的神经性水肿，包括心源性的水肿，那么苓桂猪肝汤都有很好的治疗作用，这是一。另外呢，认为呢，治疗眩晕，我提到美尼尔氏病，包括脑震荡的后遗症的眩晕，这个呢都可以考虑的，是吧？但是像一定的范围定在是因痰而作眩，因饮邪上犯，这个就是呢影响到这个清阳不升、浊阴上冒的这样的眩晕，才适合苓桂猪肝汤。一定要搞清楚这样的一个病机再一个呢，就从泽泻汤我提到的这个泽泻汤泽泻中用，但是白术是为仲景治眩晕必用之药，因此呢，对于这个苓桂猪肝汤、小半夏加茯苓汤、泽泻汤，以及后来演化半夏白术天麻汤，治疗痰眩，就是呢不离白术，还是因为它紧扣病机。这就是从苓桂猪肝汤为化饮第一方，引申到为什么一定要用白术这个道理，还是因为它紧扣病机的问题。肾气丸本方呢，不仅能够正化水液，而且能够间接作用于脾。这个理解也是魏念庭在注本里提出来的，就是说一火之源，以烘暖中焦之阳，使胃利于消而脾快于运，不治水而饮，自无能流服之患。这就是说呢，作为脾阳需要呢肾呢来这个肾阳的这个推动，是吧？一火之源，以烘暖中焦之阳，使胃呢利于消化，使脾呢快于运转就是说呢运化，所以不治水而饮，自无能流服之患。这个地方呢，你说肾气丸是一个利水方，它为什么也能化饮？因为呢，通过一火之源可以助胃阳，可以造脾土，所以呢使胃利于消而脾快于运。这个他总结呢说，苓桂猪肝汤依土气以行水，而肾气丸养阳气以化阴。虽然所主不同，一个治脾，一个治肾，但是利小便化饮则一。所以后世总结说呢，通阳不在温，而在利小便。这就是呢我们学化饮这两个主方这个道理呢，给大家介绍到这儿。再一个我说呢，比方说冬病夏治，这个夏天要服肾气丸，这个什么道理？这个来源也是源于《内经》的《素问·玄冥五气论》。他说呢，阳病发于冬，阴病发于夏。咱们现在所说的隐病，邪气呢为阴邪，发于阳，发于脾阳的虚衰，所以呢它冬天多发。那么冬天多发的话呢，叶天士他理解说，交结病佳，有属虚象。当气候变化之时，病要复发，就证明它更是虚象为重。
因此呢，咱们讲阴虚虚劳叫做什么呀？春夏聚，秋冬菜，那也是在气节交接的时候，病情加重或者复发，有属虚象，那是阴虚虚劳。现在要讲的呢是支饮也好，是吧？狭义痰饮也好，那么它要是复发严重的时候，也是有属虚象，哪儿虚？脾肾阳虚。因此呢，应该在夏季，是吧？6、7、8、3个月，或者说7、8、9、3月，应用苓桂猪肝汤温脾阳益化饮；应用肾气丸，当然得是金匮肾气丸温肾阳益化饮，是有道理的，是吧？这就是这个也是这个什么呢？就是这个四气调神大论，《素问·四气调神大论》讲春夏养阳，秋冬养阴，这就是冬病夏治的理论根据。所以这个也体现了张仲景的饮病的这个学说，仍然是源于内经的这个理论发展而来。当然，对我们后世发展这个痰饮学说，也是奠定了一个很好的基础。因为后来再发展呢，就是对炼液成痰的粘稠的为痰，是吧？那么痰呢又分了有形和无形，但是作为饮病清晰的一定量的清晰水液停居在人体的局部，那么所表现为四饮之分，那么依然以12篇为原始的资料，是最有价值的篇章。因为时间的关系，包括我自己学习的不够深入只能讲到这个水平。谢谢大家。